大家仔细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汽车博主教大家修车，他说这种声音几十块钱就能修好了。今天我就把他的发动机打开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只要几十块钱就能给他修好。你们看，这个车冒的是蓝烟，说明烧机油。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果然机油一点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发动机是带涡轮增压的，很有可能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然后把机油烧干了，造成发动机异响。其实这种情况是可以预防的，比如机油没有了，仪表上会有提示。这个茶壶灯就代表机油灯。现在说再多都没有用，先给他把发动机干下来吧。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。然后把防冻液放掉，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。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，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。轮胎拆掉之后，继续把车顶高。然后把机油放掉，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吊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。我们2月份修了6台发动机，所以现在比较熟练了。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先把排气管拆掉，然后拿给小刁师傅。等一下，他这个烧机油这么严重，3元很有可能堵住了。用内窥镜给它检查一下，从氧传感器这里插进去，这个中间的还好，但是边上的有一些堵住了。这样会影响发动机的油耗和动力。等车主来了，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加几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把正时壳子拆掉，然后用撬棍把它撬出来，然后转动曲轴，找到正时记号。现在记号找到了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下面的在这里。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记号装就可以了。找到了就可以把链条拆掉了。它这个间隙好大呀。这个是可变气门技术。然后把缸盖拆掉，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积碳了。这积碳好严重啊，间隙也很大。如果把这些积碳除掉的话，汽车的油耗会降低很多。缸套上有一条线，这个是活塞环的缺口。现在就给它把活塞拆出来看看，这个是油底壳，里面有好多磨损的金属，这个不是铁的，所以就算把磁铁放在下面也吸不住。然后把大油底壳拆下来，开始捅活塞。好，快点！小瓦已经拉了，用力锤一下。这个活塞环已经卡死了，4个活塞都要换掉。再检查一下曲轴，用手转起来还好，但仔细一看也是不行了。需要更换的我都用笔记下来了。活塞4件套，大修包，曲轴，这也不贵啊，才5000块钱。对了，还有个东西忘记了，就是这个涡轮增压，差点忘记了。你们看这个轴承间隙这么大，这个也要换掉，不然还得烧机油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今天我们店里面又招了个人，不知道他技术怎么样。猴哥，你查出来是什么问题了吗？我先看一下跳不跳火。点火，点火，我都看到了。我再看一下上不上油。拆油管要先把这个档位板拆掉。这个衣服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越穿越长。猴哥用手把回油管堵住了。小兰师傅，钥匙开一下。我靠，压力好大呀！小兰师傅，有火有油，会不会是正时不对？机油盖拧开能看到气门在跳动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。会不会是正时皮带跳齿了？那你就拆开看一下吧。把空调和发电机的皮带拿出来。小兰师傅，能不能帮我把车顶起来一下？面包车是最难顶的。小兰师傅，用螺丝刀帮我把分轮顶住一下。拆吧。呀，松了。看一
一下皮带松不松？就是皮带有问题，你看皮带这么松，都快断了。哎呦，这个张紧轮都坏了。再看一下张紧轮，这个是张紧轮坏了，怪不得打不着，这个就是皮带太松了，正时跳齿了。猴哥，安装这个正时皮带有没有什么技巧？有啊，皮带上这个箭头是顺时针转的，千万别装反了。凸轮轴这个点要对着这个箭头，起轴也是一样，对着这个箭头。还有装张紧轮有一个技巧，主要就是这个弹簧，弹簧卡上以后，张紧轮会自动张紧，这样装皮带就不好装了。在没有装皮带之前，先把张紧轮撬回去，然后把螺丝扭紧，这样装皮带就轻松了。皮带装上之后，再把这颗螺丝松掉。如果不够紧的话，再用螺丝刀撬一下张紧轮就可以了。正时皮带不能装得太紧，像这样就差不多了。猴哥技术还是不错的，给我们修车人点个赞吧。小兰，来修一下这个车。这个是联动杆坏了，喷水试一下。电机也坏了。猴哥，拿个东西来撑一下。他这个车我还没修过呢。这种车比奔驰、宝马还好修，你去把雨刮打开一下。没电。都没有电。这个是机油吗？塑料，这个电机肯定烧了。现在把雨刮电机和联动杆一起拆下来。我录了1年的视频，这是第一次录拆雨刮器。以前没修车的时候，看到雨刮器来回在玻璃上刮，就觉得好神奇。修车后才发现它的原理很简单。今天这个视频你们就可以看到雨刮器的工作原理了。其实这种车的雨刮器比较简单，像标致车的、老别克的就有点难度了。光阴就像那流水。这个是不是比奔驰、宝马的还要好修？我直接接在电瓶上试一下，如果还不会转的话，就说明是电机坏了。这根黑色的接附节。现在要开始啦。小兰，来把这个车洗一下。来了。现在再试一下，如果会转的话，说明电机就是好的。没反应，起火花了。这2根线现在特别烫，说明这个电机内部短路了。现在再试一下新的。新的没问题，这个就是雨刮器的工作原理。赶紧装上，身高不够，凳子来凑。把这个螺丝扭紧，机盖放下来，喷水试一下，会喷水就没有问题。给它换一个新的雨刮片。雨刮片是需要调整位置的，放最下面的位置，然后扭螺丝把雨刮臂压紧。这个保险丝还需要换一颗，这个2和3都是雨刮器，这个保险丝已经断了，换一颗就好了。刮一下，可以啦。可以啦。我是小兰，今天我修了一个这么大的车，你们喜欢看我修车的，记得给我关注。小兰，给我老公换一个涡轮增压。为什么要换涡轮增压？他说涡轮增压漏油。漏油挺严重的，现在排气管太烫了。这车空间太窄了，先把后面这块板拆掉，座椅也要拆掉。这个车是拉海鲜的，如果半路出故障，一车海鲜全部要玩完。现在好太多了。空调泵也要拆掉。拆空调泵就是为了拆这个壳子，终于拆掉了。这根管子是有压力的。也不知道是谁用胶布粘的，车主说今天下午2点之前一定要把车修好，要不然就没有船不能上海岛了。用手摸一下涡轮，好像有一点间隙。这颗螺丝在下面不好拆，一般遇到这种螺丝，我们都会说是设计师的想法有问题。现在可以拆增压器了。增压器拆出来了。小兰，快点帮我看一下是哪里坏了。这里太热了，我休息一下。我给你拆开看一下到底是哪里坏了。看到没有，这个间隙好大。这个是进气叶轮，这个是排气叶轮，排气管排出的废气推动这个叶轮，进气叶轮也会跟着转，这样就可以达到增压的效果。说白了，这个就是一个鼓风机。再把这个轮子卸掉看一下，这个螺丝是反丝的，间隙就是从这里来的，这个轴承换一个就可以了。你还是给我换一个新的吧，我怕等会儿坏在路上，我的海鲜都死光了。现在把这个新的增压器装上。我个人感觉买涡轮增压的还不如直接买个大排量的，比如说 1.5T 和 1.8L， 动力油耗都差不多。
小兰，能不能修快点？修完了海鲜都死光了。座椅装上就好了。我是小阿兰。很多人说修车是男生的职业，但是我用行动告诉大家，只要不怕苦不怕脏，女生一样也可以。小兰，我走了，我要去捞海鲜了。小兰，拜拜，拜拜。